我门诊经常有患者拿着他的药追问吴医生，这个布地奈德我到底吸什么时候？有没有头？我是不是这辈子都离不开？长期吸会不会发胖、长骨头、鼓鼓的坏死？万一有副作用，我能不能自己停了？其实布地奈德作为常用的吸入药，不少哮喘、慢阻肺的朋友都在用，但是大家对长期用和副作用的顾虑搞不清楚，我今天就一次性讲清楚。先说说要不要长期吸，这得看你的病情，不能一概而论。它就像支气管哮喘，它是个慢性炎症，布地奈德的作用是压制你这个气道里面的炎症，不让它反复闹腾。所以医生经常说，维持治疗就是要通过长期的规律吸入，让哮喘保持稳定，不发作，不加重。如果你觉得自己好一点，炎症没有压下去，就容易反复急性发作，更麻烦。再比如慢阻肺、耳曼支、肺气肿，稳定期的时候，布地奈德和支气管扩张剂可以一起用，长期坚持可以减少急性加重的次数，让呼吸更顺畅。但是吸入多久，需要医生根据你的肺功能、症状频率来调整，不是一成不变的用一辈子。我再聊聊大家最担心的副作用，不要慌，吸入药比口服激素安全多了，但是要注意这几点。第一，局部小麻烦，比如吸完药之后感觉嗓子痒，声音有点哑，或者口腔里面长白点，这是因为药物残留在口腔和咽喉。解决方法很简单，吸完之后等一会儿再用清水漱口，有条件用温热水，甚至用牙刷把你的舌头刷一刷冲干净，基本可以避免的。第二点，全身影响少，但是要留意，长期的高剂量使用，少数人可能会出现一点点影响，比如骨密度轻微下降，尤其是老年人或者本身缺钙的朋友，这个时候医生会建议你补点钙和维生素 D， 定期查一查骨密度，不用太担心，也可以规律负重，比如说快走啊、打太极来增强骨头的强度。临床研究显示，长期低剂量的使用布地奈德小于400微克每天，对儿童身高体重的影响极小，但是高剂量大于800微克可能就会延缓生长，所以儿童每3个月要监测一下身高。至于发胖，吸入剂量远小于口服，基本不会让你变胖，放心吧。最后划重点，布地奈德抗炎效果是口服激素的10倍以上，显著降低哮喘和慢阻肺的致残率、死亡率。坚持长期吸入激素治疗，可以使哮喘急性发作风险降低50%以上。要不要长期吸？听医生的，根据经验来，副作用不可怕，做好预防，定期复查就可以了。千万不要因为害怕副作用擅自停药，让病情反复，得不偿失。关于吸入激素，你还有什么疑问？评论区告诉我，我来解答。